1，联合。遥控信号正常。东风光学 UFD 雷达跟踪正常。就在昨天夜里10点04分09秒，我国首个空间实验室天宫2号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成功发射升空。天宫2号是我国载人航天工程中第一个真正意义上的空间实验室，和人们平时见到的实验室一样，它里面放着各种科学实验设备，能够在太空中进行10余项高精尖的空间科学实验。其中与人类生活密切相关的就是空间生命科学，而这次在天宫2号上即将展开我国第一次植物种子在太空中萌芽、生长、开花和结籽的全过程培养实验，以探索未来在太空发展农业的可能性。与此同时，2种来自于地球的植物也幸运地成为了植物宇航员，他们将在天宫2号上进行一次不平凡的太空之旅。那么今天的新闻大求真，我们就来到中国植物宇航员的诞生地，和大家一起来了解中国植物宇航员。太空的探索或者是旅行，很重要的一方面就是建立一个好的生态系统。植物呢是在这个生保系统中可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承担了光能转化为化学能，为人类的探索活动提供食物的保障以及氧气的来源。这一回的话是从种子开始，然后经过了这个小苗，然后到开花，这样一个完整的一个过程。目的是为了了解在太空当中，在微重力的条件下，这个植物是不是能够正常的生长，能够正常的发育。发芽、开花、结果是绝大多数地球植物都会经历的一个过程。那么在已知的35万种地球植物中，谁又能有幸成为植物宇航员，去到未知的太空中去体验这一过程呢？在太空上做研究的植物，一定是在地面上研究的非常透彻的植物，然后才把它选为植物的宇航员到太空进行研究。所以我们选择了2种，一种是拟南芥，一种是水稻。一个是长日照植物，一个是短日照植物。通过这2种有代表性的植物，研究一下植物在太空中开花结果的这样一个过程。孙卫宁研究员告诉我们，拟南芥和水稻能够入选为植物宇航员，主要是因为2者的遗传背景清楚和研究基础好。另外，拟南芥是双子叶植物代表，其生长周期较短，从发芽到开花只需要4到6周，个体小，非常适合空间实验的要求。而水稻是单子叶植物的代表，是重要的粮食作物，可作为空间生命生态支持系统的主要候选成员之一。大家看，这里就是将植物宇航员们培养并选拔出来的地方，这是植物宇航员拟南芥诞生的实验室，这是植物宇航员水稻诞生的实验室。不过，这些地球上的植物宇航员培养室都是温度和湿度相对固定的人工气候室，而且地球上的重力还不会让土壤漂浮起来。那么，一旦到了低温、缺氧、无水源并且失重的太空环境中，植物宇航员们又该如何生存呢？像这个在微重力条件下，这个土壤它不会有一定在底下。然后你给它供这个营养液或者加水的时候，由于没有重力，它也会浮在空中。那么在这个情况下的话，一定要有一个特定的约束条件，才能保证这个植物能够得到它需要的养分，包括水啊这些东西。同时还要给它提供特殊的一个光照环境，还要给它提供满足需要的一个温度。天宫2号这个培养箱呢，是专门为咱们植物学家研究这个长周期的高等植物在空间培养的这一个实验专门设计的一个装置。这样的目的是在这个箱子里边给它提供一个植物适合生长的一个环境条件，使它尽可能跟在地面生长需要的光照、温度这些条件要一致。比如说，我们用这种毛细管这样的东西，就把这个水引导到植物生长的这个土壤里，它本身是不能直接利用阳光的。
所以说阳光的这个周期呢，我们是通过带光源的方法实现一个24小时的这个周期的一个调控。植物生长需要二氧化碳，是因为它需要这里边的碳这个元素，所以我们采取了在培养基里增加碳元素的一个方法。我们在按装样品的时候，就是保证了它里边的这个氧气的成分，就是空气的组分跟这个大气里边的二氧这个组分是一样。40厘米长，30厘米宽，总重量18.2公斤，就是这么一个小小的箱子，却承载着人类太空种植植物的梦想。但是在远离人们头顶390多公里的太空中，科学家们又是如何对箱子内的植物进行观察和研究的呢？我们有在培养箱中还有3部的相机，就是可以跟踪这个种子从萌发到生长到开花到结种这个整个一个过程。每2个小时有一幅图像，然后这样是可以实时的传回地球，然后我们就可以对这个植物生长的整个过程进行观察。孙维尼研究员告诉我们，按照计划，1周后，也就是在9月22号，地面指挥将向天宫2号发送指令，正式启动培养箱，给植物种子加注营养液，提供光照。如果一切顺利的话，在接下来的3个多月里，科学家们将通过照相机观察到种子从萌芽到生长、开花、结籽的全过程。那么，植物在太空中到底会长成什么样呢？小朋友们对于太空植物又会有着怎样的奇思妙想呢？太空辐射那么大，会不会因为基因突变种出那么大的太空怪物啊？太空中是有辐射的，当然不排除这个有一些辐射引起了这个基因的变异，种出一个太空怪物来说也不是不可能。太空中的植物能吃吗？会不会比地球上的更加好吃呢？应该是能吃的，口味不知道会不会有变化，也许有一些神秘的粒子可以导致这个风味的变化。太空中种出来的植物是纯天然无污染的吗？从某种角度上讲是无污染的。但是太空中的辐射环境可能说比地球上要多一些。太空中的植物会不会比世界上长得更漂亮啊？有可能，就是因为太空中有一些这个辐射的环境，那么如果是引起了一些基因突变的话，是会引起一些植物形态的改变，或者花型的改变，或者花的颜色的变化、香味的变化等等都有。在太空中种西瓜会不会只有2-3天就可以了？我觉得不太可能，因为它有一些是固有的，它的生长需要那么多的时间，应该是一个固有的节律，不会因为它的这个昼夜的变化而引起它这个生长的加速。在10月中旬，我国将发射神舟11号载人飞船，并与天宫2号进行空间对接，然后宇航员将会进入天宫2号开展工作。并在返回地球时，将培养箱上的返回单元带回地球，方便进一步的研究。轻飘飘的羽毛球，却有着让人意想不到的洪荒之力。小小灭火球，究竟能不能扑灭熊熊烈火？新闻大球针正在播出。李师傅怎么没来打球啊？哦，儿子接你上他家过中秋了是吧？好。喂，老张，嘿嘿，你人呢？哦，一家人利用中秋小长假旅游了。那好了，好。喂，王哥，怎么样？什么？你恋爱了？不跟你说了，我快要到我女朋友家了。他不是这样，喂！哎呦，王哥这老光棍都恋爱了，看样子我真成孤寡老人了。哎，对了，还有一个。
是嘞有求必应事务所吗？今天中秋你们也营业不？营业。太好了太好了，那这样你来人民广场，帮我打个球可以不？打球？哎，没问题。任叔叔，我就等着我胖坤放大招吧。好，来啊！哎呀，你还有求必应，我一个球都接不住你，怎么样，小伙子？失误，还来，纯属失误。来，再来。哎，再来，好，任叔，你太狠了吧！再来。哎，怎么了？来，起来，怎么回事啊？啊！你是打球还是打我？哎呦！检测到事故发生，开启事故分析模式。分析结束，已得出事故原因。胖坤之所以受伤，是因为大叔在用力扣球时，胖坤隔得太近。又没有回避，所以才被球击伤。不，你等等，那什么事故发生？事故原因啊？不就被个羽毛球轻轻的打了几下吗？大叔，您可别小看羽毛球的威力。刚刚是幸好没有击中胖坤眼睛，不然后果将不堪设想。不信您看。在羽毛球运动中，扣杀球是最具有进攻力的方式之一。但是由于球速快、发力猛，一旦球网前的人躲避不及时，就极易造成伤人事件。2016年4月，辽宁沈阳的王先生被羽毛球击伤右眼，造成严重的损伤，视力下降。2014年4月，江苏省苏州市市民范某在参加羽毛球比赛时，不幸被球击瞎左眼。而武汉的王女士同样是在打球时被一个猛力扣杀击中右眼，经检查视力下降到仅剩0.1。我觉得应该比较大，因为有时候对方把球击过来打到身上还是有点疼。空手的威力应该大些吧？肯定很大呀。我觉得比较大的。啊，肯定大了，这个速度很快嘛，手臂肌肉都要全部带动起来了。我被打了几次，打了2次眼睛。住了1次院。我觉得羽毛球威力很小，很小啊。对于我们来说，觉得不是很大，球小嘛。它的是那种羽毛材质的，加那种泡沫的吧，就很轻啊。那么羽毛球的威力到底有多大呢？我们用实验来一探究竟。今天我们有请到了女子羽毛球世界排名第67位的专业运动员赖佳文来帮助我们完成实验。现在在运动员前方3米处，我们布置了3个目标，分别是灯泡、西瓜和木板。接下来，1名教练将向运动员喂球，而运动员接球后将会直接瞄准目标进行扣杀。我们来看看会发生什么吧。3、2、1。开始。天哪！一击命中，灯泡被轻易的击穿。那么西瓜的结局又将如何呢？嘿嘿，我现在换成了西瓜头，我就不相信你能打得破。来吧。
呀嘿呀！看到了吧，我的头坚硬着呢。哎呦，疼死我了！击穿了，击穿了！在经过连续的击打后，西瓜也被羽毛球击穿了，整个羽毛球如子弹般射进了西瓜的内部。灯泡和西瓜都被轻易的射穿。那么接下来我们升级实验的难度，瞄准最后的1厘米厚的木板，看看它是否能抵挡得住羽毛球的威力呢？3、2、1，开始。击穿了，击穿了！1厘米厚的木板同样是被轻松的击穿了。通过刚刚的实验，我们可以得出羽毛球近距离扣杀的威力的确是不小，而且速度越快，球的威力也就越大。试想一下，在这样的情况下，被球击中眼睛的后果的确不堪设想。假如这是一个羽毛球，当它以高速撞击眼球的时候，首先呢，这个角膜就会突然之间塌陷。这个地方呢是一个前房，这里面充满了水，它是一个密闭的腔隙，在角膜的挤压下，这个水往哪走？首先是往两边，会造成房角这个地方出现虹膜、根部离断、睫状体的撕裂等等。那么严重者呢，可以使晶状体出现脱位。有的会拖到玻璃体腔里面，那么更严重的这个眼球会出现破裂，那么眼内容物就会从伤口里面脱出来，眼球就会扁掉。我们要避免羽毛球伤人，那在来球的时候要注意球的方向啊，以及躲避。像双打哈，我们在打的时候，如果说搭档在后面的时候，你也要小心，不要回头看。那你回头看的时候，就有可能会被打伤眼睛了。看来我以后打球还真得注意点了啊！对不起啊，对不起啊！哎呦，时间到了，这个时间了，就是美国时间8月15月亮升起来的时候。哦。来，你看看这什么？月饼。怎么样？哟，来。哇，好大的月饼啊！每年呐，我都会专门买一个大月饼，分一半，寄到美国去。每当到了美国时间8月15月亮升起来的时候，啊，就这时候，我就和女儿同吃这一块月饼，看着天上圆圆的月亮，女儿就知道，老爸在和她团聚了。哎，这想象着头上有一个美国的月亮啊。那您的女儿就不回来看您吗？她在美国不容易，回来一趟吧，得花不少钱。哈，我让她没事别回来，不就中秋嘛，咱们有口月饼吃就行了，对不？来吃吧，吃。爸，爸，孩子，孩子，你怎么突然就回来了呢？爸，对不起，我飞机晚点了，爸，我好想你。不，又不听爸爸话了，乱花钱是吧？啊，又浪费钱了是吧？啊，没有，爸，你听我说，我这次回来，是要带你见一个特别重要的人。哦。你看，这是我男朋友 Jack， 我们2个人要结婚了，我带回来给你过目。爸爸，
你好。哦，你这还真不客气啊！好。爸，你赶快回家吧。我们先买点菜，再把那亲戚都请上，咱们补他一个中秋节。好，好嘞，走啊！走。秋色一轮满，长伴云渠千里明。每年的农历8月15日，正值一年秋季的中期，所以我们称它为中秋。这一天的月亮比其他月份的月亮更加圆满。哎，中秋快乐，耶 ！OK。除此之外，人们还喜欢顺着河水放灯祈福。老伴，咱们铁儿现在可幸福了，你放心吧。我们不仅点灯放进水中，咱们中秋节还有一个习俗，就是将灯点入天上，俗称孔明灯、祈福灯，或者又叫平安灯。哎，不好了！你们快看！孔明灯好像落下来了！啊？那怎么办？哎呦！赶紧，找了什么水桶什么的灭火！等，我们有求必应事务所有最新的灭火利器啊！对，让开！去吧，灭火球！哎，你们刚才扔的什么啊？怎么一扔进去火就灭了？这个呀，是我们有求必应事务所最新引进的灭火利器——灭火球。哇，那么发生爆炸了呀！别伤了人啊，好危险！哎，等，看来呀，我必须要给你们简单的介绍一下灭火球的工作原理。你们看。灭火球真的可以灭火吗？如果可以，它的有效范围又有多大？实验马上开始。我们在这条长7米、宽1米的巨型篝火里堆满了木柴。现在，3、2、1，点火！现在我要用灭火球进行灭火，走吧，灭火球！灭火球发出很大的响声，但是它灭了火，好像半径只有1米左右。再来一个。火已经成功扑灭，我们可以清楚地看到，灭火球接触火源以后，很快发生了爆炸，并喷出一团白烟。这是因为灭火球的内部装载的其实就是干粉，当外部引线被点燃时，内部的干粉就会被迅速引爆，并向四周弥漫，形成全淹没灭火的状态。
而每个灭火球的有效范围大概在1平方米左右，因此遇到大面积起火时，需要投掷多个灭火球才能灭火。刚刚的实验大家都看到了，灭火球有爆炸的特性，而且威力还不小，所以有不少人对它的安全性提出了质疑，比如在日常的存放或者运输过程中，灭火球有没有爆炸的隐患？那接下来我们将对它进行一系列的破坏性实验。我都使出了洪荒之力了，看来灭火球在没有接触火焰的情况下，还是比较安全的。但这还没有达到我们实验的目的。究竟灭火球的爆炸有多大的威力？近距离爆炸会不会对人体造成危险？一诺就要以身犯险了。准备好了吗？先点火了。完好无损的站在这儿吧，可能有点变白了啊。看来灭火球的威力虽然大，但是爆炸不会对人造成伤害。随着科技的发展，新型灭火器材层出不穷，五花八门，但它们基本灭火原理都是大同小异的，就是通过隔绝氧气，阻止物体继续燃烧。要不我们活动继续？哎，好主意！要不咱们下个项目就玩猜灯谜？